有台小红地区，这些功能千万不要错过。哎呦，大周末的不好好跟家待着，都跟这秀什么恩爱呀？不就男朋友吗？谁没有啊？男朋友吗？可惜我没有。你好，小屁。好，我好冷呀。小屁，你觉得很冷呢？帮你调高主驾温度啦。我好寂寞。没事，我就在你的身边。我想吃饭。结果是第几个？第一个。好的，为你找到两条路线，请选择。我想喝饮料。结果是第几个？我要听相声。好的。你看，男朋友能干的小屁不都能干吗？谁还有男朋友？如果你有一台小鹏 P7， 这些功能千万不要错过。请踩住刹车，在触摸屏点击开始。泊车开始，请注意周围环境安全。请注意后方有剐蹭风险。泊车已完成。自从买了小鹏 P7， 倒车入库白学了，你说气不气？你们以为这就结束了吗？泊车开始，请注意周围环境安全。完成。本期的小鹏使用指南你学会了吗？如果你有一台小鹏 P7， 这些功能千万不要错过。以前我在车上面打开空调的时候呢，我需要首先把空调打开，之后呢我再调节温度，然后调节风速，然后我可以通过手这样手动去调节风向，但是副驾那边的风向我是没有办法用我的手去调节的。但是现在我在小鹏 P7 上打开空调只需要一根手指。首先我们把空调点开，然后让它全车扫风。当然了，如果我们想调节每一个单独的，也是可以进行上下左右单独的调节。在调节温度的时候呢，可以看到旁边有一个温度栏，然后上滑下滑就可以操作。当然了，如果我们不想用手指来操作，也可以用语音去操作空调。你好，小 P。咋了呀？调整为全车扫风。好的。调整温度到26度。温度设为26度啦。关闭空调。好的。那我们这样相比下来呢，小鹏确实比传统车辆的空调调节要方便很多。本期的小鹏使用手册，你学会了吗？如果你有一台小鹏 P7， 这些功能千万不要错过。哎呦，又堵在这儿了，人生过不去的五道坎，生老病死大山子，每一天下班就堵在这儿，烦死了。听会儿歌吧。你好，小 P。在呢。听首歌。好，一起听歌吧。不要总想着从起点跑到终点，有时你也要学会在沿途中享受快乐。如果你有一台小鹏 P7， 这些功能千万不要错过。哎，快走快走快走，听说今天老板要请我们团建，要唱歌。从前的歌谣都在指尖绕，得不到的美好总在心间绕，白米饭无处包，蚊子血也抹不掉，触不得让人哎，你干嘛呢？
去哪儿啊？小鹏 KTV 啊。啊，就在这儿。那我也来两句好啊。如果你有一台小鹏P7，这些功能千万不要错过。APP 已开启，观察路况，有安全风险时立即接管，即将进入快速车道，即将向左超车，旁边有车经过，稍等一下，即将向左超车，向右前方行驶，进入辅路，往京，请控制方向，APP已退出，辅助驾驶已退出。